咱们今天画一画寿桃。这个桃在中国画当中也是大家比较喜欢的一种题材，也很受人们的欢迎和喜爱。所以说今天咱们呢就是和大家一起来表现一下这个桃的具体的画法。画桃的时候呢，要这个笔要稍微大一些，在蘸色的时候要尽量蘸饱满。笔上水分呢，同时要注然后这个笔的前端浓一些，后边相应的淡一些。今天咱画一个就是桃的这么一个小品，以后咱们有时间呢，咱再进行分解一下这个桃的具体画法以及桃叶的具体画法。一般写意的话，用笔比较泼辣，但是这个要点就是用水要饱满。就是把桃的你看基本形状勾出来，把叶子的基本形状泼出来，然后细部再进一步的刻画。这种桃呢，它肉比较多，水分也比较多，特别是那种比较大个的那种咱们常说的蜜桃，它里边水分比较多，为了表现它比较鲜润，所以说画的时候加一点黄，这个黄的颜色和这个曙红一搭配，显得特别的润，特别的水分特别的足。在咱们近代画桃的，你像吴昌硕画的也是比较好，还有齐白石。桃嘴这个地方要再用浓一点的颜色，再提一下。
叶子钩茎要等到半干不干的时候。最后呢，再用淡色，就是花青啊，或者是加点黄啊，最后再点一点，这一幅陶的小品就